机器用时间长了，声音很大，容易断线。把这个盖子打开，准备一个易喷清，可以防断线、消除噪音、防锈养护缝纫机。里面上锈了，把它喷一喷，保养一下。特别是用了4年、5年、10几年的机器，更应该保养一下。旋锁里面喷一喷，消除噪音，防止断线，再空踩2分钟就可以了。